今天这边热闹了哈，全城的大爷大妈都来了。看看这里头有没有哈？哇，有一个鱼的凸露下来了。有鱼啊！哦，哇，满地火透的了。大爷，你们这边这个村有没有鱼啊？有鱼啊！黑鱼多了。那是什么鱼吧？这么粗吧？黑鱼。那大概有几斤呢60斤啊！哦，小鱼捡的小鱼。小鱼捡放了哈。小鱼太多，给他扔捡放生的，大爷不要你也给他捡放生啊！不要了，你给他捡扔河里去啊！然后啊，就把地上小的给他捡河里啊！大爷，你那条黑鱼嘛？啊，你不要瞎说，真有那么大？有。我去妈妈！我都感觉那条黑鱼都像大蟒蛇了嘛，那还是黑鱼啊！那重庆直播间正在直播。